给你有没了？有的有的。有呢。然后你再加点汤汁嘛。我见我年底还是比较厚。这碗面特好吃，让我吃。味道咋样？行不行？没错。你吃完面了再上上我这个腌蒜哈。好。还有自家的包蛋，你得挺享受嘛。这个点几公里吧。啊。先来上来蹭饭。啊。这回就把面做多一些。好。要不然是够吃。